最近天气转凉，有很多人呢感冒了4个礼拜都不见好转，原来是因为得了肠感冒。英国的研究就指出，这肠感冒的症状跟长新冠很像，但是有症状的人呢不是感染新冠肺炎，而是其他的呼吸道疾病。医师就呼吁了，可以打疫苗来避免病毒交叉感染。很多人感冒拖了1个月都还没好，虽然新冠疫情已经过去，但传统的呼吸道感染却卷土重来。前几年的严格防疫，很多病毒真的是没有在流行。那你解封之后，当然它会大流行啊，因为你欠下的这些债务，就说我们之前没有感染。你没有感染，你就没有抗体；没有抗体，你就会感染。要是咳嗽、流鼻水持续超过4周，很有可能就是肠感冒后遗症。英国最新研究指出，跟长新冠相比，肠感冒风险也不小。他们找来10200名受试者，当中1343人感染新冠肺炎，其中22%的民众感染后出现长新冠的症状，会有味觉、嗅觉、头晕的状况发生。472人没有感染新冠，但有呼吸道感染，同时也有22%的民众出现肠感冒，会有咳嗽或声音沙哑的症状，主要症状不同，但2组患者都感到呼吸困难，还有疲劳。的肠感冒那其实是在呼吸道病毒感染之后呢，会有持续4周的时间，会有类似像长新冠这样的一些后遗症。疫情解封后，社会多种病毒齐发，过去在婴幼儿才会感染的 RSV 呼吸道融合病毒也在学校大流行，原本高达90%发生在2岁以下的婴幼儿，症状有咳嗽、流鼻水、发烧，现在感染年龄增大，不再局限婴幼儿都有可能会感染，甚至有医师表示，有国2的男同学因为反复发烧，做了流感腺病毒、新冠病毒快筛，全部都是阴性，最后做了 RSV 病毒快筛，竟然呈现阳性。那另外呢，在小孩子 RSV 病毒、腺病毒这2个病毒也会导致小孩子呢症状拖很久都好不了，有时候一发烧呢，就可能是5、6天才会退。民众不再像之前戴口罩、勤洗手，过去几年不流行的感冒病毒、流感、RSV 等等都有机会大流行，尤其天气渐渐转凉，民众可得提高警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